最近法国总统马克龙去访问东南亚6天，伊先去越南讨论双方加强经贸甲军事合作。根据媒体分析，印太国家对中国军事扩张是感觉真不满，嘛无欢喜美国用真重的关税来压迫。即马法国就是上准这个机会，要来扩大伫咧印太地区的影响力。马克龙到越南，伫甲越南国家主席苏林会谈前，先到越战阵亡将士纪念碑前献花致敬。二次大战了后，中南半岛少年所的战争，包括引发美国这西方势力，然后互中国甲苏联支持的北越赶走。马克龙来这献花，伫行礼以外，嘛看会出来放假身份，巴结越南的用意。伫甲越南国家主席苏林的会谈后，马克龙特别强调，伫军事扩张的中国甲高关税的美国以外，越南等印太各国也是有别种选择。L'ordre international, celui-ci dans un moment à la fois de grand déséquilibre, mais des retours de discours de puissance ou d'intimidation, impose que nous agissions ensemble pour préserver un ordre fondé sur le droit, condition sine qua non à toute prospérité. Et nous l'avons évoqué aussi en parlant de la mer de Chine, nous partageons la même volonté de défendre le droit maritime international. 金融时报指出，越南奉行所讲的对外外交，也就是借由真侪变通的策略来坚持家己的国家利益。像讲伫美中南海对立的问题，越南就甲美国徛同边。不过伫咧同款充满矛盾的美国甲俄罗斯中间，越南一方面无得罪美国，国甲罗西亚维持友好，所以当法国亲像后面头人来访，越南同款热烈欢迎。随上法国甲越南伫2024年10月，都甲双方的外交升级到全面的战略友好关系。金融时报指出，越南认为安尼有助增加对美国的经贸谈判条件。伫越南了后，马克龙会照顺序访问印尼甲新加坡。印尼为了强化海空军力，已经购买法国制的战机甲潜水舰。法国嘛希望伫资源丰富的印尼会当有好处。但是最后一站的新加坡，马克龙行程的重点是年度香格里拉会谈，这是印太地区伫各方议题年度的大代志。最近这几年也是美中激烈论战的场合，马克龙是头一个受邀请发表演讲的欧洲领袖，凸显法国甲欧盟希望伫印太问题得到发言权的企图心。公司新闻，戚家人编译。